汤圆，汤圆，眼睛还在啊！哎呦，我的妈呀，热死了！小爱同学，我在。打开所有灯。哎呀，出了满头的汗。我看，我的妈呀，40度了！我靠，怎么回事啊？我都没睡在被子里面啊，只是睡在被面上面。汤圆都已经热得脚朝天了。汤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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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眼睛还在啊，眼睛还在。没有 BBQ， 我以为他热冒烟了呢。哎呀妈呀，这啥情况啊？哇，今天外面升温了。我的命哦，这个炉子的温度哦，哇，这炉子呀，大头啊，大头你怎么也不睡呢？啊，大头睡觉了，是不是太热了，大头啊？啊，今天外面温度升温了，把这里面暖库里面温度啊，搞得实在太热了，我的妈呀，扛不住了，赶紧开门降温。哎呀，真的扛不住，你看，要穿，你看大头都不睡窝里面了，大头都是热的冒烟了。汤圆的话也是，都是这四脚朝天睡觉了，你看，哎呀妈，汤圆，是不是这样睡觉比较舒服一点啊？啊，怎么每天都是这个姿势呢？汤圆。好多网友说你用这个姿势来勾引我的，你是不是勾引我的？你告诉我，过几天我得，说实话，真的得给他弄个凉席。这个炉子太牛掰了，太牛掰了，妈的命！哎，看看外面还在不在下雪了，在飘着雪花呢，还在下啊！哎呀，你看。我的妈，实在真的太热了。汤圆，你干啥呀？要撒尿去了？去吧，去撒尿吧。去。你也是太热了，出来降温了。汤圆是不是啊？等会睡觉了。哎呀，外面已经4点多钟了，我是被热醒的。哎呀，算了一下温度，现在车里面还是30几度。哎呀，车上没有电风扇。真得去买个电风扇了，妈！要不把空调打开？小爱同学来啦！打开空调。好啊！哎呀妈！哦，终于有电风扇了。吹一会风扇吧。在中国冷极这边，我既然开了空调，得迅速把这个温度降下来，我才好睡觉。我现在被窝里面我都不敢去，只能躺到被窝上面。哎，就这样睡吧。躺一会儿有风扇吹着，还是舒服的。小爱同学来啦！关闭所有灯。没问题。在中国冷极野外打造的一个汽车暖库，准备改装成温馨的小家，在这里过年啦！冷极极寒挑战，零下58度，睡在车里面。今天是第61天。大家好，我是阿峰。今天外面飘起了小雪花，这个天气不是很好，我估摸着今天应该是会下一场暴雪。我很期待它下一场暴雪，把我这个棚子压塌。哦，不对，把我这边雪堆满了，然后用雪砖把它砌成更高的一个雪的碉堡。准备出去买那个置物箱，然后去河道里面去挖雪来做雪砖。昨天晚上说实话，在中国冷极啊，在根河这边差一点中暑。我要是在这边中暑了，我估计巨大的一个笑话。来，我们进去看看，准备收拾收拾
出发了。猫也已经装车了啊，猫已经装车了。咪咪，咪咪，你看我喊咪咪，你看汤圆激动的一塌糊涂。咪咪，出去逛了一圈，天又黑了。等会我过去下面踩2场子雪，看看这个雪砖能不能垒起来。你需不需要浇水啊？我现在也不懂啊。我买了一个这个大铲子，应该是这个是专门铲雪的大铲子。然后买了一个收纳箱。走，我们下去试试效果如何。哎，这个大铲子给力啊，铲雪哇哇的，嘿嘿。哎呀，这雪怎么那么松呢？这压不住啊！嗯，咋回事啊？哎呀，拉上来还费点劲呢。看看你在这里会不会散架？散架就完了，散架就白搞，就得搞水了。哎呀，完了，这有点尴尬呀，搞不住啊。散架了还是不行啊，得用水给它冻一下才行。今天也买了一个蒸锅，这个化雪水的话比较方便，所以把这个搞过去。这么大一锅，化雪水洗澡也方便啊。好了，今天的这期视频就先拍到这里。改造过年的小房间和砌这个雪砖同步进行，期待我的完工，期待我这个冰雪大院子。大头嘛，在这里嘎吱嘎吱又在吃了啊！你这是吃货，纯粹就是吃货你。大头啊！你是不是纯粹吃货你啊？吃的嘎嘎香啊！来看看汤圆在干嘛？看看汤圆在干啥呢？哎呀，汤圆，你要不要吃啊？汤圆已经被失宠了啊！汤圆，你是不是失宠了？生气了，汤圆生气了，来下来，汤圆生气了，去吃吧，去你也去吃饭。一起去吃饭。汤圆生气了，来，汤圆吃。汤圆说没有多少啦，给我加一点。好了，哎呀妈呀，去自己玩吧。